上次看你家装不错，过几天再去买。杜总，就当小杜就行了。妈，你没必要交个新男朋友还要把我叫回来吧？要不是风言风语传到我这儿，你以为我想见你？又说我喜欢男人。 自从你爸死后，你接班，外面多少双眼睛盯着我们，就盼着你出事儿。不管你喜欢什么，娶个女人回来。那不然和云家联姻好？你脑子进水了？想气死我是吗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咱们和云家是什么关系？趁早给我死了这条心。我看那个苏可言还不错，娱乐圈的好拿捏，脸蛋长相也拿得出手。 也还上得了台面，还没有什么黑料。苏可言，我真的受不了天天看你和他在一起。熊，张哥，爱一个人就是让他幸福。你再等我几年，我冷静下来了吗？我就是等你几辈子，你也不会比杜思棠有钱。有些人生下来就是赢家，那我呢？ 我算什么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小三、小白脸、情夫都可以。云小姐一个人来的吧？一会儿跳舞，云小姐有舞伴了吗？ 我的保镖也是一个人来的，只是保镖。对，苏小姐的保镖到底是小三、情夫，还是小白脸？